Button 玩家打了一个9000。那 Hero 我在大盲这边拿了 K9， 不同色我选择跟注。那我们单挑 Flopper 呢开一个877。我过牌之后呢，对方下注一个底池1/4，我决定继续 check call 轻松跟注，我不能去这么容易去抵抗放弃。然后 turn 开了一张6，非常不错，我们变成一个双头顺牌，所以我决定在 turn 上这边自己做一个0打，打一个小注码。就塞小姐，是而已，那么好用，硬要吸。好 ，Neven， 我现在在机场，我现在又要去坐飞机了，没有错，我要去的是河内 APT。这一次亚洲一整年所有系列赛最多人应该就在这一场了，因为它时间在年中底，所以会非常多人去。而且 APT 的系列赛，其实在我的生涯里面算是非常的顺，尤其在这一年 N8就是所谓的 Natural A 重新改造这个比赛的赛制。有这个狮子3大奖杯，那我在这个比赛里面的今年生涯奖金，光这场比赛就累积到大概30多万美金。台北站、岘港站还有韩国站，这3站呢，我每一场都拿1场豪克赛冠军，然后有2场的边赛是第2名，然后还有主赛事有1场是第4名。这个 APT 系列赛真的非常顺。外跑，因为这我爱跑，我每次都会进去，只要有喜欢我就会进去。那他就说他还没打就先出钱，我说你是赚钱，你知道为什么？这谁买的啊？还要我拿？知道为什么？哦，因为我反而打牌会买东西，就会永久可以报资。还没打就输钱了，好吧，拜托。我在这2天刚好从岘港回台湾，可能被儿子传染了，就是常温性的感冒，超痛苦的，拉了一整天，然后又发烧。然后从刚刚开4个小时之前还在发烧，后来现在就好很多，因为躺了一整天。其实我感觉到我好像有变瘦的感觉。不过你看我脸应该还是很大，对不对？变得非常的轻，因为肚子真的是还在滚。OK，APT 比赛啊，我一定很喜欢的是它自从今年改版之后，虽然只有10天的赛程，看起来很短，不过它每一天呢就可以从中午的12点一路打到凌晨3、4点。所以它一整天的赛事让你打不完，然后每一天都有 high roller。所以像我今年所有的系列赛，包含这个亚洲各个其他的品牌系列赛，都是打好打满。像这10天，你觉得全部打好要多少钱呢？像我之前经验来讲，如果这个全岛输烂，平均打2发来讲的话，有可能要输到快10万美金，就10天而已。所以平均一天也要输到快要1万美金。OK， 那希望我们这一趟可以延续前3场系列一样，都是水上的。大家坐飞机，那可以跟大家讲坐长荣免费升等的方法。是在河内线，然后他们就会入境的时候吃大的机型，所以就会有豪金舱这个舱等，但实际上它是没有在对外售出的。你可以在就是登机前，你可以用加价的方式购买，但实际上这个机子不会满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故意在24小时前赶快的去线上去做这个选位，就可以免费的坐到就是比较舒服的椅子。对，那这个就会是242。那如果你是直接就是一般的座位，就是后面就是333，一排有9个人，但吃的是一样，但是坐起来比较舒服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，现在到河内了。现在欢迎走去出关，不然要排队排很多人。到一个机场的重点是要走快一点，然后先快点出去，然后拿行李，然后就可以去住宿的地方休息一下。前面好久，才等了20分钟。现在在河内外面机场这边，天气是下雨，应该是雨季吧。我这1个月在岘港跟来到这边都在下雨。现在四肢无力，因为突然发作，刚好身体不舒服嘛，这样闭起眼睛都觉得眼睛很酸。不过我觉得打牌应该还好，就坐着，所以就尽量把体力放在打牌上面。就要先把行李拿去住的地方 B&B， 然后接着应该要去 APT 赛场。现在坐车子从机场去比赛的国家会议厅要30多分钟，然后现在要下雨，红绿灯很多，我猜应该35分左右吧。那等一下到了再帮大家开箱现场。第1天比赛的状况。45楼。起来开箱。
象一下我们这次住的 Airbnb， 看到评价是还不错啦。Neven 负责把窗帘拉开，傻眼，好吧，等一下我自己拉。OK。就给2张房卡，我觉得美湖景原来是就真的住在它最高楼层45楼。这种 B&B 的好处就是它有这些设备。我们其实如果是自己2个人，我们就会住饭店。但想说，因为这次带摄影师出来，那我们可能晚上有想要讨论或什么东西，就可以一起住这种2房。房间的话，它就是好像都有窗户，现在直接踏进来无所谓。很高，你看下面就是我们比赛的场地。我在想，应该就是那个蓝色的那个，不知道，我们等一下再去看看。就非常高，你看这么高还有苍蝇。对，2间房间，然后是一样可以面外的窗户。那我们等一下就会休息一下，然后就会直接去比赛现场喽。这是熟悉的人，这边超级冷的，还在下雨。我们刚到去会场开，我们现在要找 AP 的柜台，但好像是一个正好不算是报名，是算入场的证吧。这是国家厅的这个证，就我们家可以自由的穿梭 APT 的赛场。你买 High Roller 的不是吗？你 High Roller 根本不用排。哦 ，High Roller 不用排，特别通道。我决定主要是泡 High Roller，因为有买一些 package 的方案。那你看那个地方超多人的，今天第1天，所以超级热闹，所有人都来。我猜接下来比赛应该会破纪录。好，我们报名完了。然后这次比较特别的是，正常报名的单子以外，它有给一个这个东西，抽奖单。U， 好像可以集满你什么样的字母，集满字母之后呢，就能拿到特别大奖。意思是你花越多钱报名，就有机会拿越多单子了。我相信我应该会拿超多张的，看我们就会集到一个特别奖。重新来换单，因为我们刚刚被报名错误报名到热身赛，代表系统很准，不然我用热身赛的钱去打High Roller就血海了。入桌了，手马上桌开打。印度玩家 Open， 他是一个职业玩家。那我在这8层决定要3B 他去隔离后面玩家进行单挑。3B 之后他跟住 flop 开一个8 High Ball。那我这个 Q 有这个黑桃，所以可以挡他一些 QX 的后门花。那这个 ball 非常适合我们做一个持续下注，然后看看 turn 有没有机会做个连续的 double barrel 一个 bluff。那我下注一个小注码，他也跟注，turn 掉一张10。那这样子我觉得不是一个非常舒服的牌啊，因为蛮 hit 到他一些中间左右的牌，而且他如果是一些本来就是一些超对的牌也不会盖，所以我决定 turn 上这边，先 check showdown S high 我们是有机会可以去摊牌的。然后过牌之后呢 river 再来一张叠牌6，然后他就会跳出来打一个1万。那我觉得这个地方基本上很难去有摊牌价值 S high， 那这个地方转透机他也是有能力抓我们的，而且我们的过程太2极化我们范围了，所以我决定在这边放弃盖牌，我们输了这个底池。这把我在 High 券拿到5-6爱心，我开注3200 ，CO 位跟注大盲跟注3人底池 ，flop 开个 Q High Ball Q82，我有后门花，那以及这把一个后门顺，那我一样在 flop C 背一个小注嘛。结果2家都盖牌，好开心哦！我们终于在这个桌子玩人机手牌，然后收下一个底池啊，超开心的。那当然这把牌如果有人跟注的话，我们其实有机会做个 double barrel， 如果掉了后门花、后门顺，都是还蛮有机会可以持续下注的。来一把，我想回家。OK。倒闭！今天 AK 3次玩都没有中过1次牌，这回把最关键。好，这场不能 rebuy， 所以我们没游戏玩了。今天要休息。今天12月2号，我现在先去吃个东西。因为魏妹昨天刚好晋级那个热身赛的 Day 1，马还 OK， 所以我决定今天第1级别就去打 High Roller 了。今天 High Roller 是大概5000美金，然后第一手入桌可以省服务费，然后可以省快半价以上服务费，所以至少可以省300多美金吧。让人去打，因为比赛我觉得太早去打不是好事情，有时候可能因为这样会买很多发，但是我会打身手，所以我觉得也还可以接受啦。尤其 High Roller 有时候你越玩进去，人数淘汰很多，你只需要大火个几次，可能就能拿到前圈。对，但不代表说越晚进去越好。其实 High Roller 碰撞很大，所以有时候你有算过 EV， 越晚进去的 EV 不会很差。当然筹码越多会有优势嘛。我们这住的是45楼，
然后每次进来就会看哦，会震一下。我觉得电梯没有那么稳的，就会好像会动一下。但我看大家都已经习惯了。然后这件衣服啊，你看一下，全身白，然后它是联名艾迪达的，叫 WSOP。我今天在 WSOP 赛场买的，然后其实是薇薇买的。然后后来我在家里发现，这件我也可以穿，我来穿穿看。它薄薄的衣服不会很热，我觉得打扑克还蛮适合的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个赛场啊，整体来讲，它给的规格感觉会让别人觉得很舒服，很有高规感觉，因为它在国家的会议中心，尤其越南的国家会议中心，感觉就很威，场地很大，很气派，很高。不过有一点点，我觉得对于玩家比较不友善的，因为它在一个比较隐秘的地方，所以轿车进去容易，轿车出来不容易，尤其有一堆人挤去这个会场。所以意思是什么？你千万不能出局，你出局呢，出去要走路。像我昨天打free照出局，没办法上树，我跟几个好朋友，泰国的一些职业玩家，还有台湾朋友去旁边吃烤肉，叫不到车，所以我们走路先走了大概快要10分钟走到外面，就很像是你在那种什么国父纪念馆、中正纪念堂的最里面，然后你一定要去走到外面，然后才能叫车子，然后还要找车子，然后叫了之后要等一阵子才能吃东西。所以如果你出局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。然后在这个会议厅里面不准你带东西进去，也不能让你叫 Grab 在里面吃东西，所以你只能买里面的东西吃。水要钱，一瓶要大概快50块台币吧，换算下来。食物反正也不会说多贵，大概100-200台币都有，但是吃起来真的是不优。所以反正就是不要出局，先吃饱去打牌。所以我现在要去星巴克买东西。那昨天呢是1号，昨天1号我们就出局了，只能打一场 High Roller， 然后 free 照，就玩几手牌，然后赢一些小帕，输一些小帕，然后也没什么掉太多大的筹码。OK， 希望我们今天可以打到后面跟 Day 2。就像这种类似，超好笑。我刚刚以为说12点15要比赛，我那时候要赶快出发准备走了。结果呢 ，Devin 刚刚忽然说是1点15，原来是赛程原本是12点15，但可能是因为他们说有大关在会议中心里，所以他们就把时间延后了1个小时。害我刚才赶了半天，原来可以好好吃顿饭，也不用担心星巴克会被没收，原来这边就可以喝完了。对，明天再来担心。然后我豪客赛要打第1级别，第1级别呢下桌的第1手牌发下去的当下，你可以省服务费。大概1半的样子，我记得，所以这场比赛我至少可以省快要300美金。我印象很深刻，在仁川的时候，刚好在赌场外面那个警卫突然拦着我，然后所有人都要检查包包，我就因为这样子被耽误了10分多钟，一路冲到赌场，然后我也买好buy in，也在准时间下去。但是就在时间的1秒钟到的时候呢，我没有入桌，牌已经发下去，我刚好是在某一个位置，然后拿到了第1张牌，但是这样不算了，所以变成我没玩到第1手，对了，所以因此那场我没有省到服务费，我印象超深刻的，然后我就默默的回去睡觉。OK， 反正今天重点就是薇薇刚好她热身赛 Day 2，所以我今天刚好同个时间一起去打比赛，我可以第1级别下去 ，APT 的所有豪客赛第1级别第1手都可以省服务费。那希望不要多输钱啊，因为越早下去有可能要花更多钱白银。30多岁，漂亮。去年打到 WSOP 女士赛第2名，我打到第21。他活该，他本来有机会可以打到后面，他在20多的时候炸唬一个大妈，把他40多比1送到快短板，笑死。我本来场上11，希望他有一天可以拿到女士赛金手链。他基本上所有女生赛冠军都拿到，差金手链。但我比他好一点，可以叫他，因为我有一场金手链，线上是第2名，然后现场有一场大赛是第16名，所以我比他还前面。你打的场次也比我多啊，笑死人！漫长的一天要出发了，拜拜。然后今天，不要弄肚子。今天喷烂输烂，我今天总共输了4发好客赛。对啊，今天越早去找鸟不是好事情。第一个买了玩了很久之后，反正有一个后卫 KK 输 AA， 记得我们中了天花3连顶次，基本上是纳茨的天花，是 second 纳茨花，然后后来最后打光之后，人家 River 是后来变呼噜，所以我买的第1发要死掉了。OK。就是扑克日常办，就是1年当中总会发生几次嘛，反正就一直打。OK， 这个是习以为常的事情。有啦，我今天有赚到一个抽的那个什么第4发终于抽到那个帽 T， 好不好？可以折点钱。OK， 这帽 T 好歹有个1-2千块台币吧。他打一个400美比赛要抽中，然后跟我讲说我花15万抽到那个，他说他400没有抽到。我的无底值价值400，它的价值15万台币，贵的帽 T。比赛很长啊，来日方长，名不巨大。今天是 Day 3 APT 第3天，那我现在在这个百货公司吃一个泰式火锅，
我等一下大概2、3点去打今天一场单日豪客赛，落在是6万台币左右，算比较整个系列讲算白比较小一点的，然后其他平均半夜都落在大概10万台币多。然后我们昨天第2天很惨嘛，输了多发，我们今天还是先把饭吃饱，然后我等一下会修个网络，修完网络之后，我们就继续打这第3天比赛，比赛还很久，还有大概7天多的时间，我们把后面把它打回来，我们从水下一路打回水上。我来越南电信局续约我们的网络，他意思是说1天5G，然后你这个方案有30天可以 special 方案，所以比所有的都还划算。发生好笑的事了，因为我们在上礼拜在香港买来卡可以用，还有流量，然后用2天发现没有流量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到这个电信局，搞了半天我们那张卡它可能是特殊卡，所以它也没有办法去充值跟加值，不然本来只要花大概135，大概将近快200块台币就可以再用个10天，每天都有5GB 以上流量。但现在变成是我又要花165的空卡，再加135，总 total 要花30万越盾。网路了，耶！推荐大家以后如果要来，可能还是用国际网卡最简单，就直接买个国际网卡吧。好，我们现在第3天来现场，我们报了今天单日豪客赛，竟然要排队，这个都是排队，不是边赛。这买入6万5台币，那有一些人是因为不想排队，所以来玩这个。为什么不想排队呢？你看右边后面那个地方，排那么几百个人，宁可打贵一点的，但还是要排，你就排吧。一直是没办法出局就没游戏玩了。希望我们排到，然后可以打久一点。这场比赛是单日豪客赛10万的起始筹码，30分钟设码，但解码会变成25分钟。那由于它金额关系跟结构比较快，我选择在30几个大盲的时候开始买入。我会在赛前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会去体验当地的生活，以及检讨手牌跟跑一些软体，再来就是处理一些相关的影片跟扑克相关的事情等等。好，那这场比赛我到了现场就发现要排队，但我真的下桌的时候呢，大概剩下20几个大盲左右，然后玩了20几分钟之后，就进入到了休息时间，也是解买了。那筹码没有太多进展。那接着休息之后呢，25分钟升码，我们大概落在20个大盲。我们那手在然后 S Queen， 那中位的玩家 Open， 我们button Shove 之后，他跟住，那他是一个小对子，大概是6一对，我们最后是跑输他了，所以我们这场比赛呢就这样子出局了。那在这个出局的时间，我们就去体验一下其他当地不同的生活啦。今天因为那个比赛太热了，我先跑了按摩，没想到意外按到这第3次来河内，我自己觉得按最好的一家，而且他的房间很干净，干净到敢光脚走路，然后额外也有这些厨师设备，音乐也不错，按的人非常好。虽然原本的按摩是490分钟，但如果要给小费，它最少要收150，000，对，不错。它有一个好处它免费送你一杯饮料，自己任选，就现打果汁，就在它1楼的这个合并的这家咖啡厅，整个感觉都很棒。大家有机会可以来咯。落败了，真的 barbecue， 没有来 barbecue。我刚刚去按摩手，这个价格真的便宜，不管小费加按90分钟55万，大概700块台币而已，真的是超舒服的。我现在看，我现在已经从这个海岸的平面上，已经坠落在这个地方，就在潜水中。明天呢，要么会升到水下，要么就冲到水上，因为明天要打一场1万美的比赛，最多会至少打3发，好不好？我的预算就打3发，因为这个比赛我刷过这个8音的结构，所以希望1发就好。因为他要第1级别进去，我们再看看他会不会因为第1发进去，结果多花钱，结果又给我打了3、4发。如果打3发的话，我真的会沉到水底下，可能再游回来。这个系列其他有好水，不过后面还有一场5000块的，还有3000多，还有主赛。但至少我有先进到这一3，短码，我比他有机会。我们要先吃咯，而且我们不小心走入了韩国城，所以今天好热闹，外面像演唱会一样。烤店最重要的是不是还有人帮忙烤最重要，自己烤真的会受不了。专人烤的，好棒。韩国城啊，真棒。像那个握寿司吃法，快撑不住了。免费招待的蛋，还有小年糕，可以夹着肉吃。今天是12月4号，我们来 APT 的第4天。
我在昨天打 online 礼拜天的那个假日比赛，但我没有打很多场，我睡很晚，睡到5个眠，然后到晚上凌晨3点半左右起来啊，包含 rebuy 所有比赛，大概应该打了10场左右，然后进了4、5场前圈，现场豪哥赛，然后5000美金以上，吃喝全部都不用钱。那第二天那天输的时候呢，在旁边本来要点东西，结果我不能点，因为他说我出局就不能再点了。大家好多发，就出去旁边不能点。我们俩聊天要很小心，在桌上讲出来的话很多都是假话。微微有跟我说，他在他那一桌前位有一个人开注，微微在8藤跟注，好像是 Q10同色，就有小盲的玩家再次加注，大盲玩家马上 all in。第一个玩家刚刚开注那个人就想很久后盖牌，然后小盲玩家也马上跟。然后这2个人手牌呢 ，S Q 跟 KK 好嘛，所以就 KK 赢了。翻牌后有开一张 Queen 就对了。然后盖牌的第一家说他拿 QQ 盖牌啊，气死了，他盖牌，不然他中胜赢这2个人。但是明明微微拿的是另外一张 Q 在手上，所以意思是什么？那个人骗人，因为一张扑克牌只有4张 Q， 最好会有5张 Q， 所以桌上讲出来的话呢，很多都是假话，不要相信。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 ，APT 的赛场又来了。那我们今天故意走不一样的地方，因为平常都坐电梯，它这个国家会厅中间这个真的很壮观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打的比赛是1万美的 Super High Roller， 然后它是第1级别到第11级别是半小时升盲，但是我看了结构表，11级别之后呢是25分钟升盲，所以它必须结构快一点，因为它单日的比赛。对，那其实亚洲的1万块比赛，大部分我发现都是单日的比赛类型，所以结构都是比较快一些的，很少的那种2天赛40分钟的，反而是那种3000到5000之间比较多这样的一个买入的结构。今天蛮重要的，如果今天我们输的话呢，我们就会掉到非常深的水下，就很难游回来了。游回来就必须后面要靠一场大的，就不会可能什么进个前圈就能回来了。但相对的，今天回到水上也相对的进了圈之后呢，机会会大一些些。那到底究竟如何呢？希望我们今天不要买太多发，一发就会搞定的，好不好？现在还休息时间，然后现在顺便买入，那没人。我在加一拿到 A3 同色开注6000 ，Low Jet CO 大盲4加跟注，发不开一个 JA High Ball， 我们有一个底对在后门花，我选择过牌控池在多人底池，然后所有人都过牌。Turn 来的时呢，我们继续过牌，大家一样全部都过牌了。River 来了 A， 但这个 A 是正门花，那过牌到我之后呢，后面还有2家，我决定继续过牌去控池，然后让后面玩家下注我们去抓投机，结果过到最后一家，那这玩家是个越南玩家，基本上我觉得他整体是偏诚实的，我印象中，结果他在这底池下出一个超怕3万9。OK， 那我觉得这个长期来讲应该比较少会有投机，尤其这门花，好，我们这个牌我觉得比较不会赢，所以我决定先盖牌放弃。这手牌呢，Button 玩家打了一个9000。那 Hero 我在大盲这边拿 K9 不同色，我选择跟注。那我们单挑 Flopper 呢开一个877，我过牌之后呢，对方下注一个底池1/4。那这个后卫来讲是一个很强的一个牌在 King High 后面，然后以及我们有一个顺子后面可以去买顺。那这个地方我决定继续 check call 轻松跟注，我不能去这么容易去抵抗放弃。然后 turn 开了一张6，非常不错，我们变成一个双头顺。那有趣的是，我们这边输的牌是输他 A high 嘛，那其余的牌呢，他没有中来讲的话，一些 Q high C high 我们也是赢他，但是其他来中的牌我们是不会赢的。但是我不想要这边过牌拿来 check call， 因为如果对方是一些 A high 不会赢，再来是对方如果也缺 bet 的话，那我们 river 会很难投机，如果没有掉到我们相关的左右的手牌，所以我决定在 turn 上这边自己做一个0打，打一个小注码，那后对方马上盖牌，所以我们很顺利的收到这个底池。来到这个盲注级别 Level 8 2000 5000 6人桌，我在 CO 拿 AJO 开注1万，Button 玩家跟注，小盲这玩家3B 到一个3万，蛮有趣的注码，他可能注码打得不够威胁。那到我这边我在想到底要fold bet还是跟注，那我觉得有位置非常好处理，那后面玩家跟我觉得在这马量来讲也是可以接受，所以我决定跟，所以3人底池打翻牌后 Faber 开一个 A High Ball， Racer 这边下注一个3万5小注码。然后我这边当然轻松的去跟注我们的 A， 跟注之后呢，Button fold 牌我们单挑 ，turn 来是3，对方过牌，这边呢我可以决定下注一个小注码，也可以决定去过牌。那我选择过牌去留下对方一些可以 bluff 的范围在 river， 或者对方可能是被 A 盖帽超对，所以 river 我们也可以去拿他这发价值。那如果我们打 river， 他不太能去配到这么多的一个注码。我过牌之后呢 ，river 来一个 queen， 对方这边继续过牌，
好，那在这个地方呢，我决定下注一个小注码，就是非常非常小的一个比例，28000。那当然，它这里如果去 check raise 我们或是 all in， 我是可能会扣的哦，因为整个赖来讲，这个动线来讲，它打的也不像 QQ， 那也不像 S Queen， 所以基本上它的牌很多概率是比我们弱的 A 的踢脚，或者是一些可能真的是没有中的一些中间的牌，那要放弃。就有 River， 如果我们注码打小一点，或许给他机会可以去转投机，他这里选择跟注，那当然他也有勾到 Q 的可能，因为有2高张的 QX， 可能 River 会中，我们就已经下了这手牌。好，客赛中场休息，我们的筹码18万左右，那因为这是比较快的结构嘛，所以等一下盲注会来到我们应该只有18个大盲，应该是5000、1万，基本上大家都差不多才20几，所以我觉得也还好，就短码翻倍上去也很好打。好，这手牌6人桌加1玩家开注一个11000，我 button 拿到 A7 同色跟注，大盲跟注3人底池 ，flop 呢开一个这个 King High Ball， 然后这个波面非常非常的湿啊。然后我有买纳斯花机会，大盲过牌 ，racer 过牌，到我这边我决定也继续过牌，不然我这里下注其实蛮容易可能会被缺 race 的。我看 turn 跟在决定要不要去偷机也非常好处理。我过牌之后呢，turn 来一张无关紧要，racer 这边跳出来打一个3万，然后我继续跟注之后我们单挑，然后 river 掉一个小牌无关紧要的牌，可是呢racer 过牌之后呢，这个地方我觉得我们挡了一个正门花，对方很多范围其实是中到一个 second pair 左右的范围，或是顶对都有可能。那我们要这边偷机，我觉得不容易，所以我决定放弃。那就对方秀了一个 S Queen， 对他们踢脚比我们好，我们输掉这手牌。好，接着这手牌呢，来到这手牌3000、6000已经升盲咯，然后7人桌加1玩家 lamp low 券也 lamp， 然后 high 券 I 手到一个3万5，我在小盲拿9一对。那这边我的动作其实基本上就是盖牌，或者是做一个3B。那我觉得在这个快速的比赛里面，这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机会，而且筹码深度也够。在这个 high 券后手，它其实是比我还深的，所以我们双方有下筹码至少有50个大盲，不错的 action。所以我在小盲3B 到了9万5。然后这边呢，有盖到他想了非常非常久之后呢，做了一个4B all in。对，那这是把牌单，我们被4B 是铁定不能跟的，因为一定是落后非常多，或者是对方一直 two over cut。那我这边决定盖牌。然后接着呢，我们大概筹码就是回到了70码，大概25万上下之间。然后玩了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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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久。然后后来过了休息之后呢，我们大概也是一直没有牌，非常非常非常久之后呢，等待很久之后，我们来到这手牌8的玩家 open。然后我在大盲拿了 AK 18个大盲，我选择 all in， 好，对方这边也盖牌，那这盲注级别我印象中是6000、12000。好，紧接着我们就遇到了空窗期了，我们从休息的 level 11、12级别一路到最后的，我们来到这手牌15级别。那我们来看下这把牌，我遇到个状况是，再过就是下一手牌我就要变16级别了，那我的盲注呢就会直接剩下只有5个大盲左右，所以这把牌我还有将近快要9个大盲。接着呢，来到这边就是我拿到 Q9 黑桃，然后这个级别呢再下一手牌就要升盲了，所以呢，我决定在这边要 all in 这手，大概快要9BB。然后如果升盲后，我只会大概剩下5BB 付完 NT 大小盲。然后 all in 之后呢，下一家玩家想一想也选择 all in， 然后中文玩家也选择 all in， 这是一个3人 all in。我们来看看这把牌结果如何。Oh no！ 好币9，我们这大概快要9个大盲，然后下一手会升盲，所以如果我们这场没亏，下一把就会4万盲出来剩5个大盲。那我们今天1万到这边。就到这边出局了。整体下来，我觉得没什么特别状况，然后也没有太多牌可以玩。然后在快速赛，如果没有太关键的牌的话，或者是偶尔来1-2手牌没有机会翻倍的话，就大势已去，因为结构很快嘛，你基本上盲注会上去，你打不起来就机会非常非常小。今天到这边，那我们等下就是吃个饭休息，明天继续第5天的奋战。那喜欢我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小铃铛。我是 Nathan， 各位，我们下期见。它的墨鱼很好吃。Bubble time 就是前圈的前一个人，就叫做 Bubble time，就是很可怜的意思。